今天的第一位是文状元，吏部侍郎，文采非凡呐。这第二个是武状元，叫刘大力，体魄强健，力大无比呀。还有这第三位，吴大学士，山西太原人。这些我通通不喜欢，都拿走。哎呦，公主，这都是第3回了。皇后说，再挑不出好的就怎么着？一，我不招考；二，我又不买牛；三，我不喜欢吃醋。这些一看就惹人烦。公主息怒，公主息怒！你还说，你气死我了！都先下去吧。公主，您消消气儿。皇后娘娘驾到！儿臣拜见母后。公主，这是怎么了？快起来！谢母后。母后，那些画像里的男人，我一个都不想嫁。女儿就想留在母后身边，一直伺候您一辈子。净说胡话！这女大当婚，哪有不嫁的道理？我听说，你这是挑了一个又一个，挑了20多个，是不是眼挑花了？母后，女儿为了您也愿意嫁，但是我就是很讨厌那些装模作样、做梦都想当驸马的男人。非得是我自己看得上，我才愿意嫁。这选驸马可是件大事。为母看准了就行。不行，那可是女儿一辈子的幸福。既然这样的话，女儿只好逃婚了。你喜报！喜报！喜报！皇后娘娘，喜报！袁大将军与藩邦4战4捷，皇上龙心大悦，请皇后娘娘去养心殿共饮。这个袁不屈还真有一番作为，若他成为驸马，定能配上我儿。试试。嘿，就一个。我教你。报！将军，传旨公公到了。知道了，这就回去。是。去就回。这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大将军袁不屈御敌有功，特敕封为定北侯，并赐婚，与昌平公主永结连理，钦此。袁将军，袁将军，接旨啊！
公公，这旨我实在接不得。啊，这月前我刚娶了新夫人，我与夫人伉俪情深，绝不负她，还请公公回宫，向皇上说明我的隐情。哎呀，将军，你何出此言呢？那咱家不过是个传旨的。哦，这道圣旨可是皇上与皇后娘娘亲传的旨意，若是将军执意不接，那便是抗旨啊！将军难道想要受责罚不成？再说了，身为男儿，这三妻四妾原本就是寻常之事。若是将军实在舍不得那位新夫人，大可以让她转做您的小妾呀。如此一来，就能够与当朝公主共侍一夫。这可是他几辈子都难修来的福气呀！将军，还是快快接旨吧。我怎可让夫人委身臣妾？袁不去做不到。哎呦，袁将军，抗旨不遵，可是杀头的大罪过，弄不好还会连坐家门，被诛灭九族的。哦，将军难道就不为这些伴你出生入死的将士们着想啊？若是将军您现在倒了，那这些将士定会被责令发配到旁系军籍，将军你于心何忍呐？大哥，为了兄弟们，咱们从长计议吧。袁将军，三思啊！臣接旨。将军，驸马，老臣先行告退。大哥，将军，这件事有些突然，你们不用担心。你们记住，皇上赐婚的事，在场的所有人不得早漏半点风声。是。去吧。大哥，这皇帝不是棒打鸳鸯吗？闭嘴！我想静一静，你先走吧。品威，你心直口快，切记，此事不可让冰颜知道。去吧。鸟语花开春空气，为一缕香追忆。一色流烟30里，竟无人怜惜。清尽出身风雨息，雁归落叹息。评委，一叹不评委，知你归期，而叹忆往昔。你干嘛去啊？你慌慌张张的，怎么？出什么事了？我没有。你肯定有事。我能出什么事儿啊？你有事跟我说呀。别担心。哎，评委。失败在一念之间消失。
你要注意修养。哎，评委，这孩子，这是怎么了？我刚才看他慌慌张张的，好像出什么事了吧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去。哦。再不说话，我真要憋死了！这皇帝真是个糊涂蛋啊！我大哥带着我们在前线拼死拼活，好不容易打了胜仗，本以为我大哥可以跟我嫂子过2天安生日子，他过来捣什么乱啊？招我大哥去做女婿，让人家正经夫人去做妾，这不是皇上的女儿就这么金贵的吗？我这……评委，你这嘀嘀咕咕的在这说什么呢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刚可听见了，什么圣旨，什么为妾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什么事都没有。快说！我大哥千叮咛万嘱咐，让我千万不要跟别人说。我是别人吗？我是你舅妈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说，我比你舅舅的嘴严。哎呀，快说呀！都急死我了。呀，舅妈，我大哥和嫂子现在已经是2口子了，对吧？啊。皇帝颁了个圣旨，招我大哥为驸马，要把公主嫁给他，这不瞎扯吗？这算怎么回事啊？天哪，这不是棒打鸳鸯吗？就是啊，我嫂子苦尽甘来，好不容易熬到跟我大哥可以结为夫妻了，哎，就在这个节骨眼，你颁到圣旨。那袁将军有什么法子吗？这圣旨都压在他脑袋上了，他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哎呀，这事可不好办。评委，你说咱家谁最聪明？你可拉倒吧！你舅舅最聪明啊，咱们得把这事告诉你舅舅，让你舅舅想办法。走。哎，舅妈，不是，不能再让下一个人知道了。我都答应我大哥了，千万不能走漏风声。小傻子呢，要不说你，该漏的风就得漏。走。哎，你走不走？快走！哎，评委，嫂子，我还得去巡逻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站住！将军已经把圣旨上的事都告诉我了。啊？他跟你说了？嗯。他特地嘱咐我，让我千万不要告诉别人。嫂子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啊！皇帝招他当驸马的事儿，他自己也是不情愿的。嫂子。袁不缺，你竟敢抗旨不遵，无视圣上，无视公主！我今日就送你2人一同去见阎王爷！呀！
圣旨上的事情我都已经知道了。我袁不去此生难道注定要孤独终老吗？前2位夫人不幸离世，我好不容易才变成与你结为连理，却又降下这等无端的灾祸。不行，我宁可辞官回家，也绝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，更不会让你委身臣妾。子然，你不必辞官回乡，你还是应该去当你的定北侯。功名利禄什么的，我根本就不在乎，我也不会为了定北侯这种虚名委屈了你。可是违抗圣旨是大罪，我们要让皇上自己收回成命才是。你要把我送回扬州。送回扬州？你是有什么计策吗？要你把我送回扬州，只是我计策中的一环。此事只能你知我知，还有干爹干娘知。这是何意？要你把我送回扬州，这是第1步棋；要干爹干娘暂不回灵州，这是第2步棋。至于这第3步棋嘛，那可就要看袁大将军你自己的啦。不是，你仔细跟我说说。那你呀，就好好听着。子然，好事多磨，我们且再磨上一磨。真是辛苦你奔波了。我又不是去天涯海角，你我2人只是暂别。我原不去今生有福，能娶到你这样一位蕙质兰心、有起死回生妙计的。能不能柳暗花明，现在还很难说。凡事你多跟干爹商量。好，你放心。那我走了。我走了。好。奶奶，哎呀，你们2个终于肯回来了，来让我看看。脸色好了许多，身体也强壮了不少，好啊！奶奶，那山林别院山清水秀，空气沁人心脾。这回孙儿病已经好了大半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让我看看冰燕。瘦了不少，哎呦，我都心疼你了。正好奶奶呀炖了血燕，给你们补补身子。来人呐，把血燕端上来！快坐，别站着，坐，快坐。奶奶，哎，坐，都坐下。我说天磊啊，你这气色看起来的确好了很多呀。外祖母您瞧瞧，天磊似乎
黑了一点啊。你这么一说呀，还真是有点黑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定是三少奶奶性格活泼，待不了这方寸的庭院，于是带着天磊到有趣的地方玩去了。弟妹啊，你不妨说说，带天磊去什么地方玩了，让我们大家伙儿也都乐呵乐呵。这好玩的地方呀，在哪儿？那是一个都没去。日日待在房中？也不是。奶奶，我和天磊为您抄了佛经呢，小喜。哦，真是两个有孝心的好孩子。感谢佛祖保佑我的孙子病情好转。奶奶，其实这誊抄佛经为您祈福之事，也是受了高人指点。哦，什么高人？这位高人是一个心怀慈悲、德高望重的师太。这位师太是师父早年间游历江湖，机缘巧合碰见的。谈吐间，师父了解到这位师太佛法高深。之后，师父为我治病时，便将这位师太所讲解的佛经誊抄给我，让我潜心参悟。没成想，我的病竟好了大半。善缘，这就是善缘。这位师太云游四方，讲经论佛，可遇不可求啊。但师父写信跟我说，这位师太近日要来咱们林州云游。我心一想，奶奶一心向佛，若是能将这位师太请到咱们祈福，为大家讲讲佛经，对咱们祈福而言，简直就是好事一桩。所以便拜托师父，请这位师太来咱们府上。奶奶意下如何？当然好啊。奶奶我这大半辈子行善积德，为的就是求佛祖保佑我们齐家，保佑你们。要是能和这位师太结缘，那就是我们的福报啊。奶奶说的是。天磊啊，你不妨告诉表哥，这位师太现在身在何处，表哥马上派人去把她请过来。表哥，这位师太乃是得道高人，神龙见首不见尾，我也弄不清楚她的行踪啊。师父反正下了拜帖，人家要来，自己便会来，就不劳表哥费心了。好，甚好。贺少爷，按您的吩咐，于府小姐请来了，快请。秀波妹妹，好久不见。柯公子，秀波妹妹客气了。还记得老太君把我带到齐府之时，你日日跟着天磊，随着天磊一起唤我表哥。怎么，这些年过去了，倒生分了不少。不如还是按照儿时的叫法，唤我一声柯表哥吧。柯表哥。妹妹，来，快请坐。坐。妹妹不必伤怀，你这么伤怀，让我这个故人看着，都开始心疼了。秀波妹妹，虽然你的嫡亲祖母已经过世，可外祖母还在啊。我们老太君与你的祖母是世交，他们关系也甚是亲密。还记得那时候，你经常去我们齐府玩，这3年你守孝在家，老太君也吩咐过，把你经常居住的院落全部都要打扫干净，以备你守孝结束之后，可以来林州小住。只要妹妹愿意，住多久都可以。天磊哥哥已经娶了少奶奶了，那园子如今已经有了女主人了，又怎能容我一个孤女久住？妹妹这般贤淑有德，实在是令人钦佩呀，应当与绝世公子相配。可惜，我们天磊已然有妻子，若是不然，你们2人该是多么美好的
天造地设的一对呀。可惜天磊哥哥寻找冲喜之人时，我正在为祖母守孝，无法为他冲喜，就此错过了。妹妹，这世间好男儿千千万，只要妹妹仔细寻找，必定会找到如意郎君的。柯少爷，我是秀波的奶娘，容我多一句嘴，这世上好儿郎千千万，可是在秀波心中，远不及齐三公子一人。奶娘，秀波妹妹，你竟然对天磊还有这般心思啊？柯表哥，不知那位三少奶奶是何人？这杜冰燕虽是扬州富商之女，但是论家世背景、身材相貌，都不及秀波妹妹你。我们天磊娶了这么一位女子，委实可惜了。这名女子脾气秉性，着实执拗，可惜了我们天磊身子孱弱，还要去迁就她。怎么，他待天磊哥哥不好吗？他当然不及你们两个青梅竹马情谊深厚啊。他从来不晓得天磊的脾气秉性，所以在照顾上面就总是多有疏漏。可怜我的天磊哥哥，若是秀波能像小时候那样，随时前往齐府，我愿永远守护着他。妹妹，你当真有如此心思？是秀波一时失言了，柯表哥不要介意。这也是女儿家的心思，无处诉说。罢了罢了，既然是秀波妹妹的心思，表哥听着也是心疼。不如，表哥就助你一臂之力，帮你把天磊哥哥抢回来。柯表哥，你不要乱说，秀波不懂你的意思。妹妹七窍玲珑心，自然懂我的意思。既然妹妹有此等心思，那表哥就让你们这对青梅竹马再续前缘。秀波不图别的，只求能像小时候那样，日日都能见到天磊哥哥，守在他身边，秀波就心满意足了。好，柯表哥一定会让老太君把你带到林州的。老太君，我看呐，这三少奶奶与秀波小姐倒是投缘，一天有说有笑的。这秀波小姐性子真好。我和秀波的祖母情同姐妹，我是看着她长大的，就像亲孙女一样。这秀波小姐也是可怜，一个人孤零零的。我几次路过园子，都见她泪连连的在思念祖母呢。幸好啊，有老太君替她撑腰。我听秀波小姐和奶娘说，要像亲祖母一般待老太君您呢。秀波呀，的确是个孝顺的孩子。我看啊，老太君就把秀波小姐留在府上，跟您也是个陪伴呢。我也有这个意思。老太君，秀波给您炖了补品，你看看，看看，说谁谁就来了。过来，喝茶去。老太君，您快尝尝。这是秀波特意为您选的补品，上好的燕窝，最适合温补了。里头呀还加了点葵花蜜。哦，是吗？那行，我尝尝。哎，坐呀，坐呀，
坐。不错，不错。我们秀波呀，人善手也巧。秀波孤苦伶仃，能伺候老太君一辈子，就心满意足了。你这是什么话？你好好一个姑娘，怎么可能围着我这个老太婆一辈子呢？你是要嫁人生子的。秀波命苦，祖母过世后无人依靠，幸好有老太君您垂爱，秀波羡慕冰燕嫂嫂能得天磊哥哥爱慕，携手一生。你放心吧，我看着你长大的，到了那个时候，我一定给你做主，绝不会亏待你。谢谢老太君。如果有一天，秀波有了自己想要嫁的人，老太君可愿意为秀波做主？我是看着你长大的，就像自己的亲孙女儿一样。如果到了那个时候，我一定给你做主，绝不亏待你。谢老太君，秀波只想一直伴随在您左右呢。好，好，真是乖呀，乖。谢谢祖母啊！您方才不是说把秀波当您的亲孙女吗？那秀波便唤您一声祖母。祖母，哎，下个月就是祖母的大寿了，秀波想同天磊哥哥一起为祖母做一幅百寿图，祖母可应允？当然应允啦！我们的秀波呀，就是一个孝顺的好孩子。